门遛鸟啦！又是你，走开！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遛鸟神器，看一下，这样在户外保准不飘的哦。你们肯定想不到吧？这样一条链子这么便宜，才几块钱，最主要是穿戴特别简单。这个脚环我们给它装在脚上，以后都不用脱了，只需要外出的时候把这个链子给它扣上，那我们就可以轻松遛鸟了。你看一下，这样在外面它受到惊吓往上飞也跑不掉，因为绳子另外一端被我们牵引着，这叫爱的枷锁。给你的小八哥准备一个吧，永不飘鸟哦。